说你怎么做到的？昨晚11点我的人才把货送到你这儿，今天早上5点多你就告诉我卖出去了。柴队长，这不是好事吗？您怎么看起来好像不太高兴？好事？什么渠道能一个晚上就吃下1整只4阶异种，价格还特么这么高？你小子是不是把我当傻子耍？价格高吗？你不知道市场行情，就敢这么快出手？我当然知道价格，360万，我的渠道光报的价。我们合作很久了，他没理由坑我。你这小子当真不知道里面的弯弯绕绕，老孙以前可不是这个价。那孙主管以前给您报多少？300万。李卫一开始给出的打包价也是300万，那是未经处理的毛坯价。没想到孙大壮那个老狐狸，竟然在军方身上都敢玩文字游戏。柴队长，这就对了，我的渠道一开始给的打包价也是300万。那具螳螂刚到手，我就立刻连夜将其处理了。渠道商看我手艺好，才愿意多付了60万的处理费。我还以为这笔钱本来就该算在总价里，毕竟处理材料也是交易的一部分。孙主管他没跟您提过吗？孙大壮那个该死的独眼龙，还有那群脑满肠肥的处理商，自己部队兄弟在深空背幕里拼上性命，九死一生拖回来的东西，竟然被他们在后方这么狠的宰了一刀又一刀。难怪那群老东西每次给钱都那么痛快，原来是拿着军方的血汗钱在做人情。而眼前这个小子，不仅自己承担了处理工作，还把这笔钱原原本本的算了进来，最后还只拿30%。这样一来，自己凭空多拿了72万，效率高，手艺好，价格透明，还这么懂事。你那个渠道靠谱吗？柴队长，您放心，钱货两清，不会有任何风险。行，算你有本事，但你这么搞，自己不是亏了？连夜干活就赚那点零头。能和柴队长这英雄人物合作，是我的荣幸。钱是小事，关键是把关系做长远，薄利多销，我也能赚点辛苦钱。好一个薄利多销，好一个关系做长远。你小子比那群满肚子坏水的奸商顺眼多了。252万，一分不少。你小子不仅事办得漂亮，连后续都考虑得如此周全。以后我的货优先走你这里，量会很大。希望你的渠道能一直吃得下，随时恭候柴队长的大驾。谁？是蝎子哥吗？他现在不方便，以后由我来接手。老孙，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你到底是谁？蝎子哥，别这么警惕嘛！我是处理中心的新主管江哲，生意跟谁做不是做？你说是不是？4阶的，要吗？一个只敢做些小偷小摸生意的底层院阁，格局更是小到可怜，连面对财富的勇气都没有。这种人没有合作的价值。哪位不知道老娘在睡美容觉吗？要是没什么大事，我肯定把你找出来剁了我的宝贝儿们。蛇眼夫人，早上好，我是处理中心的新主管江哲，孙主管的业务以后由我接手。哦，那个死胖子终于死了，这倒是个好消息。不过小弟弟，你凭什么觉得你能接他的班？我这里有一条长期稳定的货源，想问问夫人有没有兴趣？比如4阶异种，每个月我至少能提供5具以上。夫人，你能吃下多少？小弟弟，你当我是刚入行的小姑娘吗？月供5具4阶，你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我当然知道，我今天刚处理了一具黑链螳螂，前肢120万，胸甲90万，飞行机80万，复眼50万，这是市场公价，我相信夫人比我更清楚。这个价你去卖给财团的采购部吧，他们钱多不在乎，老娘这里只收打8折的货。话说你这声音听着挺嫩的，要不这样，你把货给姐姐，姐姐不光给你钱，还可以教你点成年人该懂的生意。看来夫人对稳定的渠道没兴趣，既然夫人只要8折的便宜货，那我就不打扰了。孙主管的名单上，想必还有很多人对稳定的4阶材料感兴趣。等等，这个年轻人和孙大壮那个贪婪油滑的胖子完全不同，对方根本不在乎那些风月场上的手段，只在乎利益和效率。小弟弟，别这么大火气嘛，9折，这是姐姐最大的诚意了，而且我必须验货，谁知道你是不是在吹牛？夫人，我的时间很宝贵，没工夫跟你讨价还价，原价
1分不能少。你另外，你很快就会知道，你该担心的不是我有没有货，而是你的账户里有没有足够的金币。好大的口气！这么大的生意，靠光机谈可没诚意。这样吧，今晚8点，黑潮集市红墨峰，敢来吗？黑潮集市那个3不管地带，自己迟早要去。无论是为了扩大出货渠道，还是为了寻找平等会的线索，都必须去实地看一看。与其自己像无头苍蝇一样乱闯，不如借这个机会让地头蛇带带路。地址发我。可哥，有胆色，姐姐等你。黑煞老板，这么谨慎可赚不到钱啊。这样吧，我给你一个参考消息，就在刚刚，蛇眼夫人刚拿走每个月2具的配额。你说蛇眼那娘们答应原价，她可是出了名的吃人不吐骨头。怎么，不信？你可以去找夫人求证一下。不过黑煞老板，你要是没兴趣，我这就打给下家了，名单上还有10几个人等着呢。他这是在利用稀缺感和竞争压力，用一个还没敲定的口头协议去跳动另一个潜在的买家。行，我要了，每月1具，不2具，不过咱们得当面谈。合作愉快。今晚8点，黑潮集市红墨峰，蛇眼夫人也在。老板，您这是在整合资源，把孙大壮留下的渠道尽量转化成我们自己的。还有事？老板，给石敢当挑的那2个榜首到了，您要见吗？你跟敢当去定，能干活就留下，我这走不开，定好了再报给我。喂，是鬼手老板吗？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处理中心的新主管江哲。孙主管的生意咱们还可以接着做，而且量更大。对了，蛇眼夫人和黑纱老板今晚都会在黑潮集市。老板呢？老板在忙正事，让咱们先去面试。面试？俺不会啊。没事儿，敢当，自信点，不就是面试2个搬运工吗？很简单的。好，俺听苏姐的。2位，我是行政助理苏小月，这位是搬运组石组长，2位先做个自我介绍吧。报告长官，岳武，前陆战队第7师下士，服役3年，专精格斗与重火力操作。报告长官，我叫蒋山，前联邦数卫军侦察连1等兵，服役4年，专精前行侦察与运载具驾驶。长官，处理中心招的是搬运工，又不是组建敢死队，面试宝典好像用不上了，但我也不会面试啊，只能硬着头皮念了。那个岳武是吧？你对我们处理中心有什么了解吗？未来的职业规划是什么？报告长官，了解不多，未来规划是坚决服从上级命令，完成一切任务。你能扛多重？报告长官，标准负重500公斤，极限负重1200公斤。报告长官，我极限1300公斤。如果你和同事在工作上发生了分歧，你会怎么处理？报告长官，军人以服从命令为天职，一切听组长指挥。报告长官，我也是。我觉得他们都挺好的。唉，半个小时过去了，我把宝典上的问题都问了个遍，结果得到的全是报告长官和标准答案，有效信息几乎为0。终于搞定地下黑市渠道了，难得有几分空闲，出去透口气吧。苏小月他们的面试还没结束吗？老板，都坐。你们俩为什么离开军队？履历上写的清清楚楚，老板为什么要废话？基因潜力耗尽，战力停滞，触发强制退役条款。报告长官，情况相同。问个私事，你们都在一线待过，赤霄军在深空贝木的巡逻驻点是在碎星带还是静默回廊？这都哪儿跟哪儿？实际上，我不知道，也不在心答案。我连深空帷幕长什么样都没见过，抛出这个问题，只为测试2人的原则。报告长官，碎星带已经打下来了。赤霄军主力目前驻扎柯伊伯走廊，而静默回廊防线归属幽灵舰队。岳武，你呢？报告，依据联邦保密条例第67条，服役期间一切军事情报均为特级机密，无可奉告。这个岳武也有点太不识抬举了。老板随口一问，你搬出条例来顶撞。真正的退伍兵哪怕退役，绝不可能对一个初次见面的处理中心主管泄露前线部署，更别提这份工作只是个底层的搬运工，除非他急于留下来，或者他是带着任务来的，想要通过这种方式拉近关系，就是不知道他是谁派来的，刘志成还是顾青。可以了，你们俩都通过了，欢迎加入16区处理中心。
是，长官。小月，后续你看着安排。我没有告诉石感廷和苏小月谁有问题，有些事需要他们自己去观察，去失败才能成长。更何况以岳武刚才那较真的做派，我可以肯定，私下里岳武100%会去找蒋山，质问他为何泄露军事机密。一场争执在所难免，摆在明面上的钉子，从来就不是威胁，正好让岳武这块顽石去磨一磨它，看看能磨出些什么东西来。我有足够的耐心，看看这枚钉子背后的人究竟想玩什么花样。蒋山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？我干什么了？下班回家有问题吗？联邦保密条例你都忘了，为什么今天要说那些机密？哎呀，岳武，你这人怎么这么死板？都退役了，还抱着那套破规矩不放？你那叫背叛！那些情报关乎兄弟们的性命，不是给你拿去换取信任的。得了吧，主管能问出那种问题，说明他自己就有渠道。我顺着他说几句，拉近一下关系，以后的日子也好过点。兄弟，时代变了，咱们现在是打工，不是给联邦卖命，脑子利落一点，懂吗？有趣，不过忠诚从来不是靠嘴巴说的，有时候一份足够分量的投名状，比任何誓言都管用。而蒋山，你会给我递上什么样的投名状呢？距离和蛇眼夫人的8点之约还有2个半小时，时间很充裕。入场的人收取10星币入场费啊！黑潮集市，当初为了基因诱导剂就想来的地方，没想到拖到现在。这里果然有自己的秩序，有秩序就好，最怕的就是无序。听说了吗？昨晚老三在赌档输的裤衩都不剩，关我屁事儿。话说今晚去哪儿快活？还能去哪儿？红魔赋呗。听说蛇眼那娘们儿最近搞来一批新货，虽然贵了点，但那是真润呐。走，去晚了连汤都喝不上。就是这里了，比预想的麻烦。我花了10分钟摸清了整栋建筑的布局，现在规好3条撤退路线，还顺手在2楼的备经箱上做了手脚。她就是蛇眼夫人，热量分布均匀，心跳沉稳有力，是个高手。这个光头体内散发着惊人的热量，肌肉密度也远超常人，显然是力量型觉醒者。他应该就是那个黑鲨。而蛇眼夫人的右手上坐着一个全身都笼罩在宽大斗篷里的家伙，只有一个模糊的人形轮廓，体表温度与室温完全一致。这身打扮和当初与老孙交易的神秘人一模一样。原来那个神秘人就是鬼手啊！那姓江的小子到底来不来？蛇眼，你确定那小子有货？别是被耍了吧？他敢耍我，我就去那个处理中心，把他身上的零件一件件拆下来，给我的宝贝们做成晚餐。在这个地界，没人敢戏弄老娘。姐姐，背后说人坏话可不是好习惯哦。没人知道他是怎么进来的。门口的守卫，走廊的暗哨，甚至房间里的红外感应，统统没有反应。大家这么紧张干嘛？都坐，刚路上有点事耽搁了。看来只有3位对稳定的财路有兴趣，也罢，机会是给聪明人准备的，我们就不等了，咱们的生意可以开始了。你是怎么进来的？夫人，让你受惊了，是我唐突，我自罚一杯。小弟弟，你这登场方式可真够别致的。不过姐姐这红魔峰可不是谁想进就能进的。那是当然，夫人的安保确实严密，不过2楼西侧的备冰箱线路有点老化，最好换一下，不然容易短路起火。还有您手下26个护卫，2个3阶觉醒者，一个守在3楼楼梯口，另一个应该在监控室，还有监控的红外探头该升级了。哦，对了，我刚在1楼听了会儿，您这儿的客人挺大方，
一杯血腥玛丽800星币，一个卡醉低消上万，夫人日进斗金啊！你迟到就是为了调查我的场子。夫人别说的这么难听，做生意总要了解一下合作伙伴的实力，不是吗？你对我倒是一清二楚了，可我们对你可还是一无所知。小子，你知道蛇眼这娘们的底细，对我黑鲨可是一无所知，就敢这么嚣张？你们想了解什么？货品的来源，还是质量？必须试探这小子的深浅。你们俩先上，我找破绽。姑娘，红魔狼那几个头保，平日里可是连正眼都不看我一下的。黑鲨老板，别这么激动，生意还没谈就急着动枪，这可不是聪明人的做法。生物装甲，而且是能硬扛穿甲弹的高密度生物装甲，这小子到底是什么来路？刚才那一枪换做我，只能全力躲闪，应接必死无疑。这两个混蛋说好的策应全是屁话。眼前这小子硬扛穿甲弹，毫发无损，实力深不可测，但他没有反击，反而走过来搭肩，这是在给台阶啊！坐。老板，有枪声！既然黑鲨都认了，再让护卫动手，那就是纯粹找死。谁让你们进来的？滚出去！可是老板，刚才我说了，滚出去！都给我守在门外，没有我的命令，谁也不准进来。现在三位觉得我有资格和你们谈生意了吗？江老板，你这就说笑了。来者是客，我最欢迎的就是江老板这样有实力的朋友。夫人明白事理，当然最好不过。都坐啊，还站着干嘛？谈生意又不是打仗。4阶异种，整个东海市的渠道都捏在联邦和财团手里。能流出来的都是些散碎货色，量小价高还不稳定。就像通讯里提的，我能给各位提供一条稳定的渠道，量大货足。这块蛋糕很大，我一个人吃不下，但也不想找太多人分。今天3位既然来了，就是给我江哲面子，只要大家守规矩，我保证所有人都能吃饱。江老板画的饼很大，但我们很好奇，你的货到底从哪儿来？夫人，这个问题你应该去问孙大壮。老孙的货从哪儿来，我的货就从哪儿来。既然都是军方的渠道，老孙那死胖子一个月都搞不到多少，你怎么？那自然是因为我的合作伙伴不喜欢和贪得无厌的人打交道。你们觉得孙大壮是个什么货色？一个总想从合作伙伴碗里多刨食的人，能得到的自然也只有些残羹剩饭。难怪这小子搭上的绝对是军方手握实权的高层，军方实权派，这可是比东海市那些财团还要硬的通天大腿。价格怎么说？配额怎么分？我当然会让大家都有得赚，不过我年纪轻，见识浅，很多黑市里的门道都不懂。为了表示诚意，这次合作我愿意在公价的基础上主动让利半成，只求以后能跟3位互通有无。毕竟我初来乍到，往后还得仰仗3位前辈多多指教。年纪轻，见识浅，还要我们多多指教。这小子的心切开来绝对比墨还黑。这小子嘴上谦虚，底牌一张没漏，光靠几句漂亮话就想让我们3个乖乖听话，没门。江老板真是太会说话了，你这么客气，倒显得我们这些哥哥姐姐不懂事了。不过生意归生意，规矩归规矩，为了让大家心里都有底，第一批货我们想先验验成色。哦，夫人想要怎么验？2具4阶异斗，明天晚上8点之前送到我这里，只要你能做到，以后在这黑超级市，我蛇眼保你畅通无阻。夫人的要求很合理，我接了。不过，黑鲨老大，鬼手先生，这2具都送到红母龙，你们2位没意见吧？本想借验货将这小子一关，顺便独吞第1批货，没想到这小子转手就把火引到了自己后院。等等，凭什么都送他那儿去？老子的厂子离这儿也不远，怎么不送我那儿？于俏，你他妈想吃独食？试探真假1具就够了，2具，于俏，你沤口未免也太大了点儿。况且货要是进了你的门，明天还能不能分出来，
可就不好说了。我信不过你。你们有病吧？我这是为了规避风险，万一这小子的货有问题，出了事也是我在扛雷。拉倒吧你！要是没问题，你是不是就顺手帮我们代管了？原来她叫于俏，人如其名，像一株美丽却带着剧毒的虞美人。可惜这株花今天遇到了一个不解风情的园丁。三位，是不是搞错重点了？货我有的是，但给谁不给谁，什么时候给，给多少，其实全凭我一句话。刚才我就说了，我初来乍到，见识浅，想跟三位互通有无。既然大家都想要这第一批货的优先权，那总得让我看到点诚意吧。江老板有话不妨直说。对，别拐弯抹角的。很好，三位都是黑潮骑士的地头蛇，门路广，想必也知道最近昆仑实业和平等会闹得很不愉快。江老板问这个做什么？那个组织可不是我们这种做小本买卖的能议论的。我只是想知道一些关于平等会的近况，避免我的货不小心流到一些不该去的地方，给大家惹来麻烦。卖货是一方面，确保下游渠道的绝对安全才是关键，至少不能和财团的死敌扯上关系。你想知道哪方面的？没错，江老板，我知道的一定知无不言。小弟弟想知道什么，姐姐都可以告诉你哦，只要你能承受得起那个价目。规矩很简单，谁给的信息价值最高，这第一批2具4阶异动的配额就是谁的。当然，为了公平起见，你们可以把信息单独发给我，我会自己判断价值。拿情报当投名状，换取买货的资格。空手套白狼，还能让我们争得头破血流？这小子好狠的手段！江老板，这是我的私人光岛，里面有些姐姐我私藏的小秘密。至于价值嘛，就看江老板觉得姐姐我值多少了。这女人很聪明，不发文字，直接把贴身的光脑交出来是示好，更是试探。毒给出的小秘密足够有分量，也在试探我能不能破解她的光脑。看来于俏夫人对自己的小秘密很有信心。那么黑纱老大、鬼手先生，你们二位的诚意呢？有点价值，但也就那样。和苏小月这2天交给自己的情报大差不差。鬼手先生倒是迅速，黑纱老大呢？这东西哪能说拿就拿？你总得给我点时间回去翻翻吧。2天，就2天，老子保证给你弄来比他们都详细的。黑纱，情报要是靠嗓门大就能有，那贫民窟的流浪汉都是情报大亨了。看来这次头筹要被姐姐我拿下了呢。你个臭娘们说什么？既然黑纱老大需要时间，那我总不能厚此评比。这样吧，为了公平起见，我给大家2天时间。2天后还是这个点，这个包间，谁的消息价值最高，那2具4阶一中就交给谁。三位觉得如何？我算看明白了，这小子从一开始就没打算答应明天放。好，就这么说定了。那就这么定了，我等三位的好消息。夫人就这么放心让我把你的私人光点带走，万一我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，算谁的？姐姐我呀，就怕你不敢看呢。要不要姐姐现在就教教你怎么点开最私密的那个文件夹？哦，姐姐这么急吗？姐姐，你今天的小心思有点多哦，而我恰好很不喜欢别人跟我耍花样。那小弟弟你喜欢什么呀？姐姐的秘密我很有兴趣，2具4阶异种的优先购买权，换你光脑2天的访问权限。这笔交易，夫人应该不亏吧？等等，你就这么走了？不怕我给你的是个陷阱吗？如果只是陷阱，那它就只值一个陷阱的价。如果里面的小秘密足够有趣，我会再来感谢你的。真狠啊，一点都不懂得怜香惜玉。夫人，需要我带人去把它处理掉吗？处理？
用你这张脸去处理吗？滚出去！俏俏，这么晚联系我，是遇到麻烦了？兰姐，我被人欺负了。哦，在东海市这还有人能欺负我们的小毒蛇？是财团还是联邦的人？都不是，是一个很有趣的小弟弟，年轻很辣，而且对我的媚术完全免疫。连你都不行，看来是个不错的苗子。怎么咽不下这口气？我是想引他进夜莺亭。别急，既然是你看上的东西，姐姐自然支持你。不过最近两方势力冲突不断，我这边压力很大，几位主事的姐姐都很头疼。你确定这人身份没问题？我不确定，但这只小狼狗似乎也在查平等会。兰姐，我想借你那条情报线用用。借线可以，老规矩，互惠互利。情报给你，但人嘛，以后你玩腻了或者训不服，记得送来姐姐这里。放心吧，兰姐，等我把他身上的鳞片一片片剥光了，一定送给你。可恶！老板投入大量资金升级设备，我拼尽全力鏖战2分钟，却一点平等会的情报都摸不到。老板，你回来了。这是什么？入手冰凉，做工精致，一看就价值不菲。一个黑市女人的个人光脑。黑市女人个人光脑？这里面可能藏着关于平等会的信息，也可能藏着逻辑病毒，或者更危险的后门程序。那个女人不简单。老板这2天没回来，就在处理这个。他宁愿去陌生女人那里获取情报，也不想再等自己这边的结果。老板，请给我1天时间，给我1天时间，1天之内我会把这里面所有的底细全部挖干净。我不需要别人来证明我的价值。我等着看你的成果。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，也一定不会被任何人比下去。有屁快放！老子现在忙得很。抱歉打扰您休息了，柴队，我就是想跟您确认一下，您之前提过的后续量会很大的事情，我这边需要提前规划人手、冷库悬容量和清理流程，免得货到了我这边卡住，耽误您的进度。你小子倒是会顺着杆子往上爬。行了，这事通讯里说不清楚，老子现在走不开，我派副官去接你。明天早上7点，你在处理中心等着，别迟到，也别带不该带的人，否则后果自负。柴峰最后的警告绝不是虚言，量很大3个字，指的恐怕不光是尸体的数量，恐怕还有麻烦的大小。今天我需要出去一趟，中心里的事你多盯着，有任何异常，第一时间联系我。明白。那个手环的破解进度已经达到70%，防火墙比预想的坚固，但今天我一定能把它拆开。等我回来再汇报。于俏那种女人留下的东西，必然藏着不止1道陷阱，急不得。您就是江哲主管吧？久仰大名，我柴队的副官周平队长让我来接您。周副官客气了。江主管快请上车，队长那边时间很紧，我们路上说。江老板，您是不知道，柴队昨天还跟我夸您，说您办事效率高，为人敞亮，是难得的合作伙伴。这块区域的温度远低于周围的组织欺骗，这块深意了远低于周围的组织欺骗。一个活人的身体里怎么会有这样一块死地？队长就在里面，您稍等。断了条腿还搁这傻乐，给老子多吃点儿。快进。
走，去作战务说。柴队，外面东海市不会有什么问题吧？我昨天和几个渠道都谈妥了，只是不知道您这边后续量有多大，我好提前安排人手和仓储，免得到时候手忙脚乱。每个月至少10具4阶，50具3阶，怎么样，吃得下吗？李维那边5具，黑市3人那边这点量恐怕还不够。让他们等着。是。怎么，被这个数量吓到了？柴队，如果一个人的身体里住着别的东西，那他还算人吗？你是怎么知道的？请您先回答我的问题，那东西对我们人类来说，是敌人还是自己人？我们管它叫适应。半个月前，尽力轨道遭到陨石撞击，天机武器拦截摧毁了大部分，但陨石内携带的异动孢子有一小部分坠入地表存活了下来。孢子会通过直接接触嵌入人体，蛰伏在宿主的脏器附近，初期没有任何症状，但一旦成熟，它们吞噬宿主的脑神经，接管整具躯体，将其改造成孕育更多孢子的温床。所以，您昨天晚上……没错，我们在追缴几个成熟体。好了，现在轮到你回答了，你到底发现了什么？柴队，我知道接下来的话没有实证，可能会引起您的怀疑，但是请务必小心内部。我知道了。周平，到。送江主管回去。是，队长。江主管，这边请。好，有劳周副官了。江主管跟我们队长聊得怎么样？刚才在作战室外面，我隔着门都感到一股杀气，没吓着您吧？让柴队失望了，我的能力还是太有限。柴队提出的那个量，我有点吃不消。哎，别这么说嘛，柴队那性子雷厉风行惯了，生意嘛，慢慢谈，总有办法的。您这么年轻有为，以后前途不可限量。周副官，回城区的路不是这条吧？我是哪里暴露了吗？看来你吞噬了周平的大脑，却没能理解人类的思维方式从来都不是只有一种。哦，江主管，能说得再明白一点吗？我脑子不太好使，我没有跟敌人解释的习惯。也罢，等你成为我们的同类，我自然会知道你脑子里在想什么。这场战斗既是一场实战测试，更是演给柴锋看的一出戏。吞噬天赋的底牌绝不能暴露。空有3阶的身体素质，战斗智慧却低得肯变。看来寄生只是夺取了躯壳，根本没继承周平生前的战斗本能。没用的，我们没有要害，我们是无敌的！你怎么发现的？退。还真特么被感染了。你小子的实力藏得够深啊！周平虽然被噬影寄生，战斗智慧大幅下降，但身体依然是3阶的底子。我刚才都已经做好了出手的准备，却没想到你这小子竟然能独自解决。侥幸而已。我要是实力太差，刘经理当初也不会选我。一个能顶替老孙上位的小子，身上有点秘密也正常。只要你这小子不干反人类的勾当，我也懒得管。他我要带走。那是当然。刚被你小子打岔，正事儿都忘了。你那边到底能吃下多少货？不是能不能吃下的问题，是还不够。我手里的渠道不止一个，您给的这点量
他们恐怕还不够分。行，够狂！今晚我让人把第一批货给你送过去。不过最近这段时间没事别联系我，我接下来会很忙。明白。不过柴队，这里离市区恐怕还有上百公里。车你开走，等晚上货送到，我让手底下的人开回来。周平，你特妈的到底是怎么被感染的？这群该死的异动杂碎！刘经理，我有紧急事项，正准备向您汇报。江哲，你最好真的有要紧事。真有要紧事，刘经理，我接触了之前孙主管遗留的军方渠道，就是赤霄军的人。私活，江哲，我提拔你，不是让你学孙大壮去捞外快的。如果你所谓的重大事情就是这个，那你不，经理，你听我说，赤霄军正在清剿一种代号噬影的寄生类异动，这种东西能嵌入人体，吞噬宿主意识，极难分辨。最关键的是，我刚才亲眼看见军方内部已经出现了感染者，新型寄生异种，军方内乱。这种情报，别说江哲失踪半天，就是他把处理中心拆了，在这些事面前都显得微不足道。对了，刘经理，您找我是有什么重要的事吗？我听说你不在中心，确认一下你的安全。哎呀，刘经理，您看我这事儿办的，感谢经理的关心，我这边很安全，就是被军方的镇长吓了一跳，但这还是我的错，我没有提前向您报备外出，我检讨，等回中心我一定当面向您交一份书面说明。行了，下次注意安全。陈管家，我找刘老有要事汇报。程志，什么事？刘老，我有紧急情报向您汇报，关于一种名为噬影的新型寄生异种。噬影的事，我2周前就知道了。天剑司平等会最近都在围着我们打转，这场雨下的正是时候。这个情报是谁给你的？刘老，是16区处理中心一个新上任的小主管，叫江哲。天剑司前些天找的也是他吧？是。一个贫民窟出来的毛头小子，能同时被军方和天剑司看上，倒是有点意思。程志，在。今天晚上带那个叫江哲的小子来我这一趟。是，刘老，我马上去安排。敢当哥，瞧好吧，哥们儿这手艺，当年在陆战队开武装运兵车练出来的，绝对稳。蒋山稳点儿，这箱子里的异种都是要送去冷空的。石敢当忠厚听话，但缺乏管理经验。蒋山和岳武这2个性格迥异的人，恰好填补了短板。敢当，主管，您回来了。主管好。任务重吗？还好，我们仨搬了一早上，今天运来的异种都搬得差不多了。一早上没休息？没呢，我想着早点搬完，下午能跟着老李哥多学学。俺总不能光有力气啊。不用那么急，慢慢来就好。对了，晚上还会来一批货，量不小，到时候敢当你留下来陪我一起接货，有加班费。没问题。刘经理，您找我？下午5点，我来接你，跟我出去一趟，穿体面点。刘经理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你晚上就知道了。这个时间边卡得太准了，自己踏进处理中心不超过10分钟，通讯就追了过来。石敢当3人一早上都在搬运区忙活，根本看不到大门的情况，而且自己被军车接走的时候，他们还没上岗。小报告大概率不是这3人打的，那是谁向刘志直透的底？敢当，今晚我有事要出去一趟，那批货很重要，你一个人我不放心，你问问他们，谁愿意陪你加班接货？主管，我留下，我想多赚点钱，这种力气活我在行。哼，报告主管，我也能留下。行了，都别争了，既然都想赚加倍，那就全部留下，把货都放去5号冷库就行，加班费按人头算。谢谢主管。那么蒋山会是你的人吗？顾青。老板，小月，帮我查个事，早上7点左右，除了我们俩，谁到了处理中心？有没有人看到我上军车？早上那时候还没正式上班，我也没太注意。不过监控应该有记录，我得查一下，马上就能出结果。行，有结果告诉我。对了，你刚才那一脸兴奋是想说什么？老板，你昨天给我的那个银色手环，我破解完了。行，让我看看你的成果。老板，
我搭建了一个镜像端口，用光脑就能远程访问手环里的全部数据。指令很简单，像这样。行了，学会了。那我去查监控，看看早上到底是谁在盯着咱们。不急这一时，你先去休息室眯一会儿。我不累。老板，监控查到了，我马上告诉你。于俏这个女人的生活几乎全被记录进了这个手环购物记录、自拍相册、财务流水，甚至还有几条语音并备忘录。平等会。11月15日，平等会圣裁者出现基因崩溃迹象，急需高级生命之稳定。11月20日，平等会在黑崖港与昆仑实业爆发火拼。11月21日，平等会与昆仑实业爆发大范围冲突，双方互相悬赏。黑崖港地灵龟，半个月前吗？看来平等会去黑崖港抢地灵龟，就是为了救那个代号圣裁者的高层。行动计划：谢幕目标时间1月1号，目标地点昆仑实业股东大会。苏小月之前截获的通讯录音，陈如用那句4阶地灵龟贿赂财团高层刘老，目的是为了在股东大会上力保他的儿子陈子轩上位。一旦平等会在那天发起总攻，这场大会恐怕真的会变成血流成河的谢幕演绎。陈子轩，你的命还真是不好，我不去找你麻烦，麻烦也会找上你。好不容易想在股东大会上翻身，结果却成了平等会的袭击靶子。真没想到小弟弟这么快就忍不住了，手法还挺粗暴的。把通讯后门伪装成独立文件夹，你不就是等着我点开？你还真是一点情趣都不懂。没想到于老板的消息这么灵通，恐怕昆仑实业都没掌握这么多平等会的信息吧？看来红马房的风月只是表象。现在知道姐姐的厉害了，有没有兴趣做点更深入的交易？我能给的绝对比几份死板的资料多得多哦。深入就不必了，我只是好奇，一个黑市老板是如何掌握平等会动向的？你的红墨蓝恐怕不只是个消金窝，更像某个大势力的情报节点吧？江小弟想象力这么丰富啊！姐姐只是个迎来送访的弱女子，哪有这个本事？一个弱女子，知道这么多秘密还能活得这么滋润，你这话我可半点不敢信啊！江小弟，你这人真没意思。姐姐只是想找个强壮的弟弟依靠一下，怎么到你嘴里就全变味了呢？那要不要再透露点信息？比如关于平等会的具体行动方案。想要细节，那得看你拿什么来换了。不过姐姐倒是很好奇，面对我这副样子，你居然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江小弟，你该不会是不行吧？还是说你对女人没兴趣？既然你不打算给出实质性情报，那这场表演就到此为止吧。真是无情呢。那姐姐明晚就恭候你的光临了哦，不见不散。进来。刚才那个是于俏，红墨缝的老板，手环的主人。他手里有平等会的情报，我在套话。他提供的东西比刚才那些文件更有价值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没什么。苏小月，我只说最后一遍，把这句话刻进你的脑子里。你的位置是你自己靠能力争来的，只要你不犯错，别人就抢不走。你手里有处理中心的账目，有全套数据权限。于俏算什么？一个随时会因为利益翻脸的黑市地头壳。我让你查监控，你去查了；我让你破解手环，你破解了。这就是你的价值，明白吗？分得清就行，去忙吧。老板，监控的事我马上查到底。看来还是得找个备用的情报员，把情报都压在一个会被激素和情绪影响的下属上，在关键时刻终究是个隐患。上车。你就这样糊弄我？让刘经理见笑了，确实不懂，有机会一定向经理多学习。行了，别在我面前演戏，你那套假惺惺的伪装留给别人看吧，我全知道了。领导，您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是不是哪里做错了？您说，我一定改。从我那天去处理中心视察，孙大壮那个蠢货勾结平等会被我打死，你在我的安排下接管了他的位置，
接着天剑司那个顾青找你麻烦，你不仅没死，还全身而退。今天早上你又拿世影的情报来堵我的嘴，我复盘了一遍才发现，我竟然从头到尾都被你牵着鼻子走。你可真不简单啊，江哲。刘经理，不愧是经理，确实比老孙厉害太多了。那么今天约我出来是想杀我？这种脏活还需要刘经理亲自拿动手？当然不，你能把孙大壮玩死，我要杀你，就不会用这么简单的方式。我只是有点意外，你居然没想着逃跑。逃？在您的车上被财团的系统锁定着，外面不知道还有多少双眼睛。现在逃是自寻死路。更何况，既然刘经理今天不是来杀我的，我如果逃了，岂不是辜负了您的期待？你猜的没错，你逃不掉。哼，所以把你那些算计都给我收起来，给我老实配合点。刘经理，衣服也换了，现在能告诉我目的地了吗？闭嘴，到了你自然会知道。刘经理对我真是关怀备至啊，又是送衣服，又是当司机的，就连我什么时候回处理中心，您都一清二楚。您在我身边安插的眼线，还真是尽职。你说后勤处那个叫李梅的女人，你要是觉得碍眼，自己处理掉，我没意见，前提是你还有机会的话。到了，要见你的是昆仑实业的董事刘宗元，刘老。好好发挥你那3寸不烂之舌吧，也许能让你死得体面点。刘经理，江先生，请随我来。有劳陈管家了。刘经理客气了。进去之后，刘老问什么答什么，少耍小聪明。巨灵卫士先生在书房等候，我就送。麻烦陈管家了。我是物流部刘志成。奉刘老命令带人。我知道你是谁，刘经理，你的心跳太快了，吵得我头疼。退到石廊县外去等着，别逼我把你判定为潜在威胁。你知道的，清理地毯的血迹很麻烦，我今天不想加班。知道了，明智的选择。进去吧，小子，别让老板等急了。抱歉，让你久等了。刘老，坐，年轻人，别站着。在我这里不用那么拘束。刘老言重了，今天能见到您是我的荣幸。荣幸？我看未必吧。我这个老头子最近可没少给你添麻烦。天剑司那个姓顾的分析师，还有赤霄军那个叫柴峰的小子，都找过你吧？这些事儿可都是因我昆仑实业而起啊。刘老说笑了，若不是刘经理提拔，我至今还是个处理异种的小员工。根本没机会接触到这些层面。说到底，一切都是财团给的机会。果然是一表人才，不骄不冒。哼，好了，在我这个老家伙面前就不用演戏了。你那些小心思瞒不过我。我今天叫你来，只是有点好奇。你觉得我昆仑实业怎么样？财团给了我工作，给了我晋升的阶梯。于我而言，是安身立命之所。陈如的儿子陈子轩，和你是一个学校的吧？就他在学校那点做派，我可不觉得昆仑实业在你心里能有什么好印象。您说的对，陈子轩的确是个令人厌恶的废物，但是个人的品性，并不能代表整个财团。在我看来，昆仑实业是一个高效且精密的庞大系统，一个不合格的零件，无论他姓什么，背后站着谁，迟早都会被系统无情替换。无论是他，还是孙大壮。很有意思的答案。那你觉得财团，或者说我，为什么要让这个不合格的零件继续留在这个系统里呢？难道是为了事？好，说得好。那你再往深了说说，是谁的事？
我所知有限，再想下去，也只是无端的猜想，徒增烦恼罢了。滑头，呵呵，你说的对，是，但不是财团内部，而是来自外部。你混迹在底层，应该很清楚，外头那些人都是怎么骂我们这些财团的吧？说我们是蛀虫，是吸血鬼，说我们趴在联邦的骨架上敲骨吸髓，堵死了所有人的活路，他们都是这么看的，对吧？30年前，同族入侵，虽然人类最终惨胜，但也付出了巨大的代价。这30年，如果没有我们在废墟上撑起秩序，恢复生产，他们连当活着的机会都没有。现在经济缓过来了，平民好歹有口饭吃，有条命在。结果一转头，所有人都觉得苦难是我们财团造成的。换做你觉得该怎么办？刘老，我只是个小人物，不知道您为什么要和我说这些。不好意思，人老了就爱回忆往事。刚才那些你就当是个老头子喝多了胡言乱语，出了这个门就全忘了。今天找你来，主要是为了一件事。关于世影的事儿，军方现在焦头烂额，天剑司那帮人也闻着味儿动起来了。东海市已经很久没这么热闹了。我想给这锅滚水再添一把柴，把天剑司还有那个平等会都拉进这趟浑水里。刘老，这个任务难度太高了，我只是个小主管，恐怕会辜负您的期待。刚才不是还在说零件不合格就要被替换吗？怎么，现在让你证明一下自己的价值，你又推辞了？你是个聪明的年轻人，应该知道，机会从来都是和风险并存的。程志，进来吧。刘老，您找我？坐吧。正好有件事需要你配合一下。我听说小江你和天剑司那个叫顾青的分析师有些联系。这样，你就代表昆仑事业去找他表个态，就说我们愿意与联邦携手，共同应对世影危机。好。程程，你负责调拨一切必要的资源，好好配合小江的工作，别拖后腿。刘老，恕我直言，委以重任必须要底子干净。江哲的能力我不否认，但他对财团根本毫无忠诚可言。我刚刚在来的路上才查清楚，江哲的前主管孙大壮就是被他设计害死的。再说天瞻司那边，江哲虽然接触过顾青，但真到办事的时候，他说得上话吗？我在那边也有能说上话的人，真要对接，我去比他去更合适。刘老，我的意思是，这事我来牵头，风险更可控。你来牵头，你有人脉是好事，可以留着以后用。至于你说的那些孙大壮的具体死因，我会不清楚。江哲在下面怎么用人，我不关心，只要他能办事，把处理中心管住就行。如果他连这点心气和手段都没有，我还真要担心他有没有这个能力。小江，你说呢？刘老，那个叫强牛的地下媒体人是您的人对吗？如果是呢？那我明白了，这个任务我接了。很好，重志，你看懂了吗？所以就按我说的，江哲牵头，你全力配合。是刘老。刘经理，不开车？看来接下来咱们得做一段时间的搭档了。希望你对我的成见不要影响刘老交代的任务，毕竟这潭水要是搅不好，咱们谁都别想上海。虽然不知道你是怎么说服刘老的，但你放心，什么时候该做什么事情，我有分寸。那个李梅随你处置。刘经理，这人就别交给我了，您自己养的人还是您自己善始善终比较好。我也正好想学习一下刘经理平时是怎么对待手下的，毕竟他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不是吗？江哲，你是不是觉得有了刘老的命令，就可以掐着我的脖子玩了？刘经理，你搞错了，我只是不想因这点小事影响我们后续的合作，毕竟要通力合作，我们之间不能有隔阂，不是吗？江哲，你是不是忘了孙大壮是我杀的？我能杀他，
也能杀你。刘经理，我刚接了任务，转头就死，你拿什么跟刘老交代？而且你和老孙关系很好吗？我们之间有那么大仇吗？处理掉17区处理中心后勤部的李梅，做得干净点儿。甘当哥，这都快9点了，说好的货还没影，主管不会是忽悠咱们吧？应该快了，上次也是这个点儿。等等吧。我刚才在停车场看了一眼，主管开回来的那辆军用越野，副驾门都没了，像是被直接撕下来的。你们说主管到底干嘛去了？管好你的嘴。甘当哥，这加班拜怎么算？咱哥几个干等着，时间总不能白费吧？算，老板说了，按2天工资算。嚯，大气！江主管这手笔没得说。对了，甘当哥，今晚到底运什么宝贝？搞得这么神秘。来了，老板交代过，不该问的别问，不该说的不说，你们也记着。江哲主管呢？长官，我是这里的负责人石敢当，临时有事，可以代签吗？可以，确认送达就行。咱江主管路子够野的，连军方都能搭上线，这关系网绝了。李梅，我已经处理了，这下你满意了吧？刘经理，老孙是这样，李梅也是这样，你性子就这么急吗？你什么意思？刘经理，你别想太多，你就这么把李梅杀了，她的工作谁来做？你好歹给我个时间找到代替品吧。江哲，我人都杀了，你就给我谈这个？大可不必这么敏感，你有时候就是想太多，而且心也太狠了。我可从来没说过要杀李梅，我只是把她还给你，由你自己决定。毕竟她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不是吗？你把她调走，我还能去查不成？我只是不希望咱们的合作因为这种小事产生隔阂。你到底要什么资源？不知道，我现在只知道一个目标，具体怎么联系怎么做一片空白。刘经理，你消息灵通，能给点提示吗？我比你知道的多不到哪儿去。那等我和顾青分析师见过面后，明天再联系你。好。那就明天再联系了。对了，刘经理，开车小心点，别走神。江哲，哎，敢当哥，咱这江主管到底啥来头？这行为举止可一点都不像个普通人啊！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我感觉老板挺好的，给钱痛快，还包吃包住，是我见过最好的老板了。大家辛苦了，我给你们点了些夜宵，放休息室了。老板，你回了，还真饿了，谢谢老板。哎呦，主管讲究，退伍出来还能碰上您这么大方的主管，那是咱们的运气。早点去吃，凉了伤胃。我还有事处理，你们忙。好嘞。主管是真的好忙啊，这几天就没见他停下来过。那是，要不老板为啥能当主管呢？肯定是在忙大事儿。稀客，怎么想起给我打通讯了？顾长官，这枚戒指挺好用，帮了我大忙。突然觉得不请你喝一杯有点说不过去。如果没什么要紧事，我就挂了。我很忙。也是，顾长官确实忙。对了，我今天刚去赤霄军营地接了一批货，柴队长的火气似乎很大。听柴队的副官抱怨，营地外围有不少生面孔在盯着，赶都赶不走。我就随口问一句，顾长官这2天没去荒野上吹风吧？总算有点正经事了。想去哪儿吃？几点？1小时后14区老街夜市。你知道的，我刚当上主管，手里资金有限，只能委屈顾长管吃点路边摊了。地点无所谓，到时候见。啊，老板，坐，吃你们的。怎么样？这批货搬的累不累？数量有多少？不累不累，数量都对得上。我数了数，数量跟单子上一样，4具4阶，12头3阶。主管，我看那辆还回去的军车，副驾门都没了。军方那边是不是出啥大事了？咱们这批货不会被牵连进去吧？想什么呢？只是我几天没合眼，开车走神，
不小心撞废墟上了。你们可别学我，干活时也注意点，该休息就休息。是，主管说的对，是得好好休息，注意身体。行了，你们吃完早点回去休息吧，我也准备回去睡觉了。主管慢走。蒋山，跑这么急，是去汇报情况了吗？是不是顾青的人？等会儿的饭局就能见分晓。50串合成肉，一些蔬菜。接下来怎么开局是个问题。从上次的交谈来看，顾青是一个自负且理智的人，面对他，任何伪装都会被一眼拆穿。要雕底，但只能交一部分。还有刘宗元交代的任务，怎么完成，又不让自己陷进去。醒醒！顾长官，看来你也不轻松啊！一个小小处理中心，能让你这种人累到坐着发呆。抱歉，想事情太入神，都没注意你来了。处理中心的事还好，都是些体力活，主要是别的事，费脑子。哦，这就是你今天找我的原因。顾长官，这里环境吵，你那个设备要不要打开？接下来的话不适合让人听见。看来你是准备说点大消息了，希望我别让我白跑一趟。我想说什么，顾长官难道不清楚吗？今天我们应该去同一个地方了吧？也许吧。不过我倒挺好奇，你是怎么出现在赤霄军营地的？据我所知，孙大壮可跟柴锋交情不深，我爹替了老孙的位置，线断了，我总得想办法续上，或者开辟新的。不过比起这个，我更佩服顾长官的手段。什么手段？我刚招了个员工叫蒋山，退伍兵，脑子灵落。今天我从营地回来，车门坏了，他就一直在旁敲侧击打听军方的情况。我当时就在想，一个普通的搬运工，对军方的动向是不是过于敏感了点儿？而且，他出现的时机太巧了，就在我刚接手处理中心最缺人手的时候。顾长官，你说他是谁的人？是我的人，原本只是放个观察点，或者在必要时候作为联力员。我相信以你的能力，迟早会发现他，然后通过他主动来找我。只是没想到你这么心急。没办法不急，我也没想到事情会这么突然。谁能想到只是去谈个生意，差点把命搭进去。那么现在可以谈正事了吗？你代表谁？昆仑实业，刘宗远。你这话我信了。毕竟骗我只有风险没有收益，而你看起来不是一个喜欢做亏本买卖的人。但我很好奇，你是怎么做到几天就在昆仑实业站稳跟脚，甚至成了刘宗元的传声朵？顾长官高估我了，我只是一个比较好用的零件。零件，很准确的定位。不过你得小心，零件容易磨损，尤其是在刘宗元手里。多谢顾长官关心，我当然明白这其中的风险，但这也是我敢明目张胆找你的原因。关于世影的情报，昆仑实业已经知道了。刘宗元的意思是，财团愿意帮忙处理。帮忙处理？昆仑实业那群商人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有责任心了？在回答之前，我想先确认一件事，局势发展到哪一步了？今天在营地，柴队长虽然嘴上说他能搞定，但连他的副官都被感染了。顾长官，你说这东西的威胁到了什么级别？到了这个级别，就算是财团也不可能置身事外。东海市要是真乱了，刘宗元也没法不关心。说大也大，说小也小。说小也小，说大也大。顾长官，现在可不是打哑谜的时候。小，是因为这东西本身并不强，只要它成熟了，体微特征就会异常明显，哪怕是民用热照相仪，扫一眼都能把它从人群里揪出来，定点揪除，毫无难度。那大呢？大就大在，它有潜伏期。潜伏期？没错，在它彻底成熟前，宿主一切正常，热成像无效，基因筛查也因为没有比对库而无法建立模型。今天还与你并肩作战的队友，明天就可能在你熟睡时用你的骨头当餐具。最关键的是，我们不知道在发现第一个病例时他已经感染了多少人。既然这样，
昆仑实业能做什么，或者说天前司需要财团做什么？你能调动多大的资源？刘宗元的原话是：一切必要资源。但顾长官你也知道，这句话里到底包含多少水分，只有天知道。它可能代表财团的全部护卫队，也可能只是一句口头上的加油打烟。很好，如果你刚才跟我吹嘘你能调动半个财团，我现在已经起身离开了。虽然权限不确定，但我可以作为联络人，只要顾长官给出明确的目标方向，我就能去刘宗元那里争取。顾长官，近期平等会和昆仑实业的摩擦，您应该有所耳闻吧？那是当然。怎么，刘宗元让你来就是为了这个？果然瞒不过你，财团愿意分担适应的压力，前提是天战司得把目光分一点给平等会。我会向局里提交一份联合行动申请，但上面批不批或者怎么批，那是政治博弈，我只负责技术执行，有您这句话就够了。合作愉快。老板，买单。程会800星币。800，看来你这位新晋主管的薪水不低，这顿饭的价格够一个普通家庭半个月的开销了。能请动顾大分析师赏脸，这800星冥花的不仅不亏，反而有些太便宜了。不过说实话，这世道确实挺畸形的，有时候人命还没这几串合成肉值钱。确实，不过你现在也不需要操心这个，毕竟你发达了，家里还有个一不错的小厨娘，不仅管饭，还能跟着你去上班当秘书，这种偶尔尝个鲜也就罢了。顾长官，开这种玩笑就没意思了。玩笑？那个价值200万的天虚光闹，对一个助理来说，是不是太奢侈了点儿？江哲，你很大方，不过我还是得提醒你一句，军用级量子核心的后门，比你想象的还要多。顾青连苏小月做了什么都知道的这么清楚，那刘宗元会不知道吗？如果刘宗元查的比顾青还细，权限认证通过。确认没有新增的微弱热源，至少目前是安全的。自己需要力量，没有掀桌子的硬实力，迟早会被财团高层榨干价值。光学免采负责视觉隐身，生物关甲隔绝热量，对抗热感探测。现在气息锁彻底斩断了嗅觉和听觉的追踪可能，3维立体的全方位隐身，哪怕再遇到黑崖岗那头高阶军犬，对方也闻不到一丝活人的味道。江哲，你找过天剑司的顾青了没有？刘经理，别这么急，面对顾青那种人，你越急就越容易把底牌露给人家看。什么声音？你在洗澡？我跟你谈正事，你竟然在洗澡！正事，刘经理，我昨天忙了一天，工作都没做完，害我昨晚在冷库里处理了1夜的异种，现在浑身都是血腥味儿。如果不洗干净，怎么见人？再说了，我这也是为了提高效率，一边洗澡一边跟你汇报，这不是在帮你节约时间吗？如果你很急，昨晚你不是说你有渠道吗？怎么不自己去尝试一下？你行，江哲，你行，但你别忘了，老刘把任务交给我们，不是让你在这耍嘴皮子的。放心，我已经找过顾青了，关于适应的情况，他比我们想象的更头疼。你就把那东西当成一种无法检测的新型寄生病毒，现在的天剑司会同意合作的，但这中间需要时间去发酵，这时候谁先沉不住气，谁就输了。那他提条件了吗？需要什么资源？资源暂时没提，不过为了防止天剑司反向渗透，我缺个东西。顾青对通讯安全很敏感，如果你不想我们的谈话出现在天劫司的办公桌上，最好给我弄个军用级的屏蔽器。屏蔽器？那是军工管制的东西，就算是财团内部申请，流程也很麻烦，我手上没有现货。刘经理，流程麻烦那是你的事。刘老说过，
你会全力配合我的工作，要是出了岔子，这责任你担。知道了，今晚之前给你。帮我估个价。进。老板，你昨天又一夜没回，是又忙通宵了？对了，老板，你要的那2个安排给老李的实习生已经到了，要见一见吗？不用，你看着办就行。只是2个实习生，人老实肯干就行，不求能力多强。嘿嘿，我知道了。还有事，直说。那个，老板，前段时间你不是给我药剂吗？我妈好一些了，我想这几天带她去医院做个全面复查。中心医院，东海市人流量最大的地方，也是适应传播的最佳温床。晚点再去。可是，晚点再去吧，最近不太安全。不安全？老板，出什么事了？是不是有人盯上我们了？还是那个鱼鞘有问题？别紧张，不是针对我们的，是市里最近有点乱，可能会出点事儿。缺什么药，列个单子给我，我来想办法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老板。如果有我能帮上忙的，随时叫我。照顾好你妈，把本职工作做好就行。对了，李梅昨天离职了，后勤缺个文员，你有空再招一个。好，我会的。幽冥泽巨蜥，市场需求小，分解后估价320万。裂空跳蛛，爆发力强，泛用性高，350万。行了，去忙吧。是，老板。对了，出去见到蒋山，让他来办公室一趟。甘当哥，昨晚睡得咋样？那几头大家伙可不好伺候，累坏了吧？俺睡得挺好的，昨晚也不累啊。这大个子果然是个老实人，从他身上套话最容易不过。员工手册第3条，工作区域内禁止吸烟，工作区域内禁止吸烟。靠，又是这个假正经。要不是看大家以前都穿过军装的份上，非得好好教教这个木头怎么在社会上做人。知道了。蒋山，哎，苏助理，啥事儿？老板让你去他办公室一趟。好嘞，苏助理，我马上就去。江哲找我干嘛？难不成暴露了？进。主管，您找我？你不知道吗？主管，您不说我咋知道啊？我刚来不久，您不发话，我哪清楚是什么事儿？不明白，我还以为有些事不用我说，你也该心里有数。行了，既然不知道就算了，去忙吧。啊，这就完了。你去哪儿？出去抽根烟，一起。接啊！你怎么快接啊！什么事？顾长官，我可能暴露了，他肯定是在炸我。那感觉不对劲，他根本没有活人的气息。我当了5年侦察兵，从没见过那种情况。他坐在那儿就像死了一样。你让我监视的到底是个什么怪物？冷静点，蒋山，现在一切正常，你很安全。安全？你们这些大人物到底知不知道一线是什么情况？别他妈1个2个都当谜语人行不行？再这样下去，老子不干了！我要申请调离。放心吧，你不会有事，你就正常当个搬运工就好。有些事到了该你知道的时候，自然会清楚。气息锁的实战效果比想象中还要好。一个经验丰富的侦察兵都开始产生自我怀疑。不过从刚才蒋山的表现看来，顾青并没有把昨晚的会面告诉蒋山，也好，一个被蒙在鼓里的传声滚，远比一个知晓全局的聪明人要好用。鬼手，你那边找到什么消息？给了你们2天也是浪费，那天为什么还要拖我后腿？拿瓶酒来！服务员，死哪儿去了？江主管，是你吗？每次都玩这套，有意思吗？晚上好，各位。
下次能不能别这么神出鬼没？你做了什么？外面的人听不到我们喊话。哼，一点小玩意儿，为了我们的谈话安全，毕竟我们接下来要谈的是机密。抱歉，你们这里空间有限，只能先放下一个。空间，装备。看来江主管的来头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大，这可不是顶替一个孙大壮就能拿到手的东西。对于3位在黑潮市场站稳跟脚的人物而言，这点钱应该不算什么才对。怎么，你们没有吗？江主管，你可真会开玩笑，这玩意儿全都在顶层圈子里消化了，黑市上偶尔出现一个都会被炒到天价。原来是这样，不说这个了，我们谈正事。我的货到了，黑沙老大，鬼手先生，你们承诺的情报呢？黑沙鬼手，我的情报已经给了，该你们了。黑沙，你可别告诉我这2天你什么都没查到。平等会的镰刀小队盯上了昆仑实业在黑崖港的一批生物药剂，还有铁锤小队正在计划袭击昆仑中层的车队。鬼手先生，你呢？目标：平等会东海市分部中层干部，信鸽，联络暗号：长夜将近，黎明未至，活动区域13区无名酒吧。鬼手先生深藏不露，你这份情报价值很高。既然我的情报价值最高，那这香货理应归我了吧？抱歉，鬼手先生，你的情报虽然价值很高，但和于俏夫人的比起来，还是差了一点。江主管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难不成你们2个串通好了，在这里演戏给我看？鬼手，你心眼比你胆子还小。刚才黑沙向你探底，你藏着掖着不肯说，现在不如人就开始扣帽子，玩不起就滚出去。你2位，这不是串通，我只能告诉你们，于俏夫人的情报一旦在这个房间里公开，在座的所有人，包括我在内，可能都会有生命危险。这个混蛋3言2语就把我推到了风口浪尖，以后有机会一定要让他知道，姐姐的便宜不是那么好占的。不过，鬼手先生的情报确实难得。这样吧，我私人再拿出一具4阶异种尸骸，专门走你的渠道，作为额外要价。还有一具，加上箱子里的，那就是至少2具4阶异种。不对，他之前就答应今天要带来2具，意思是江主管，你到底有多少货？哼，这里位置小，大家先验货吧。于俏夫人，还有鬼手先生，你们谁先来？江主管，既然这批货没我的份，验货这种粗活就交给我吧，也让兄弟我开开眼，看看这4阶异种到底是个什么成色。下一批货，江主管你可得先想着我。手脚轻点儿，别弄坏了我的东西。空间装备在黑市有价无物，而军用屏蔽器那更是联邦严管制的违禁品，连我们都很难搞到手。江主管，看来军方对你可真不是一般的看重啊！你这哪里是处理中心的主管，简直是军方的亲儿子。夫人说笑了，都是些吃饭的家伙事儿，不值一提。倒是夫人的能量才让我惊讶。我对黑潮市场了解不多，不知夫人能否为我解惑一二？江主管，这可是另外的价钱了。哦，你想要什么？那就要看江主管想知道什么了。我只是有些好奇，黑潮市场里最近有没有出现一些行为举止和以前不太一样的人？比如有些怪异，有些刻板，甚至不像活人。哼，江主管，如果你想听疯子的故事，我可以给你讲一晚上。他们已经蔓延到黑潮集市了。他们？什么东西？难道有什么能威胁到整个黑潮集市的存在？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你们俩到底在打什么哑谜？特么的，好东西，真是好东西！这头巨蜥的鳞甲保存的太完美了，几乎没有破损，筋膜的韧性也在，能量活性起码保留了90%以上。这要是做成护甲，4阶以下的攻击那就是挠痒子。鬼手，你咋了？跟见了鬼一样。货验的怎么样？货是好货，但是这巨尸特么的不完整。江主管，心脏、脊髓还有最重要的能量核心全都没了。肉我们倒是不稀罕，但那些核心材料才是最值钱的。没了核心，这玩意儿的价值至少打个折。江主管，你这就没诚意了吧？核心材料都没了，一具4阶异动的价值起码少了一半。哦，是吗？
你大张旗鼓搞这场交易，就拿这种被掏空的残次品来糊弄我们？于俏夫人误会了，材料在我这儿，不过我不打算卖。你耍我！夫人，稍安勿躁。生意场上无非是计算得失，缺少核心的材料，我会从总价里扣除。各位要明白一点，只要货源稳定，后续的量足够大，这点缺失应该不算什么吧？毕竟，能稳定提供4阶材料的渠道，其价值可不是几个核心能比的。够了！货我现在不关心，星币我也不在乎。你们刚才打哑谜说的那东西到底是什么？今天不把话讲清楚，这生意谁也别想谈。怎么回事？自己就去验了个货的功夫，是错过什么秘密了吗？鬼手先生，刚才你也说了，那是另外的价钱。你现在想知道的那个秘密，它的价值可比这箱材料高得多。既然是生意，就要坐下来谈，拿着刀可谈不出好价钱。把你的那些玩具收起来吧，鬼手。在江主管面前玩刀，你还嫩了点儿。江主管说的没错，这确实是另外的价钱。谁知道你们2个是不是又在给我和黑鲨挖坑？既然鬼手先生信不过我，那这项额外交易还是算了吧。我们继续聊聊这些材料的分配问题。慢着，江主管，你也别激我。刚才也是你说要情报，我在报价，你什么底都不透，只说那东西，我怎么给你开价？那东西的代号叫噬影，一种来自天外的孢子，可以通过接触传播。它们会潜伏进人体，用几天或者几周的时间消化掉宿主的大脑，然后接管那具躯壳。在它成熟之前，宿主的体温、心跳、基因序列和正常人一模一样。目前已知的科技手段暂时检测不出来。它会继承宿主的记忆，继续他的工作，维持他的人际关系，甚至模仿他的习惯。他会顶着你兄弟的脸，花你的钱，然后在你最没有防备的时候吃掉你。这扯淡的吧？为了抬高你那批次品材料的筹码，编造一个足以引发大恐慌的灾难，这种事儿在黑市可不少见。鬼手先生，我们交易的基础是什么？是一种材料。没错，我和诸位的交易基础是建立在一种尸体的买卖上。这是一个长期的生意，如果我撒谎，你们信了，整个黑市人心惶惶，经济崩溃，没人再敢交易，那我这4阶材料卖给谁去？江主管，你知道的这么清楚，是已经处理过？亲眼见过。那就没办法甄别吗？江哲，当然有，但那是另外的价钱。于俏夫人貌似也知道内情，你们不如问问她，说不定夫人愿意大方一回，免费去告诉你们呢。于俏，你知道这事儿？别看我确实听到过一些风声，知道有这么个东西存在，但具体的特性、传播方式还有怎么防范，我也不大清楚。刚也是听江主管开口，我才知道的这么详细。你放屁！你知道你不早说，咱们都在这黑潮混，出事了你能跑得了？黑鲨，你脑子里除了肌肉还能装点别的吗？刚才江主管的话你没听懂，没人会和星币过不去。我要是掌握了甄别和防范的手段，早就直接卖高价了。你，江主管开个价。那就要看你们3位能拿出什么筹码了。事前声明，我不收星币。怎么，各位连这点魄力都没有？还是说你们觉得自己的命不值这面额外的价钱？于俏，这情报你别指望白嫖。既然江主管不要钱，那就要用人情来换。要出价，我们3家一起出，你休想捡漏。说得对，你知道内幕却故意隐瞒，本身就坏了规矩。哼，江主管还没开条件，你们倒是先把刀口对准我了。3位不妨想想，自己能提供什么？你是让我帮你暗杀？我对杀人没兴趣，至少现在我还没结什么死仇。那你要的就是情报，可你的渠道明显比我手里的消息灵通。我的渠道不是万能的，当我有需求的时候，帮我调查3件事，如何？太危险的我可不干。放心，不会超出你的能力范围。好，成交。江主管，我手底下只有一群糙汉，只会打打杀杀，论武力肯定比不过你。黑鲨老大，别忘了，你不是一个人，你有兄弟，有地盘，在我需要的时候帮我一个忙，怎么样？没问题。不过送死的事儿我可不干。黑鲨，你这不干的范围，怕不是比你的地盘还大？
他们两个能给的无非是情报和暴力，这些我红满门也不缺。但我可以给你一个他们给不了的东西，我引荐你见一个人。夫人，这是要把我卖了？江主管，你现在知道怕了，刚才把我架上去的时候可没见你手软。放心，搭上那条线，对你只赚不亏。见不见，主动权在你。行，我同意。现在可以说了吧？方法很简单，热成像扫描。就这？那玩意儿黑市上多的是。别急，成熟的适应会在素素体内会形成一块均核，那片区域会比正常体温低很多，在热成像里就像一块移动的阴影。它会动？没错，它是活的，它会在宿主的脏器之间不断游走穿梭。另外友情提醒一句，解决宿主的时候小心点儿，如果均核破裂会散发出更多的孢子，至于被侵染的后果，你们可以自己想象。好了，关于适应的话题到此为止，现在让我们回到最初的生意上来。这箱子里的货你们出什么价？既然核心没了，那就按折损后的市场价算，我赶时间。既然鬼手急着走，那我也按市场价来吧。当然可以，不过这里地方太小，施展不开。夫人，你的地盘应该有更能装货的地方吧？跟我来吧，小弟弟。姐姐的仓库大得很，这里够大吗？江主管，这箱难不成还有我的份儿？黑沙老大，我看你刚才好像有点失望。这里还有些3阶的材料，虽然杂了点儿，但胜在量大。你要吗？要，我他妈当然要！江主管，你还真够意思，我就知道今天没白跑这一趟。按当下的市价，于俏夫人的2具450万，鬼手先生的1具230万，黑沙老大的这批货240万。如果再抛出1具4阶，自己那份关于信鸽的情报就会显得廉价，于俏也会心生不满。用一箱量大的3阶材料来填饱黑沙的胃口，既给了这莽户面子，又维持住了3人间的利益天平。这个年轻人心思缜密的可怕。别算了，傻大个，你白捡了12万。老子用你提醒，我这是核对，核对懂不懂？万一多输个0呢？合作愉快。既然交易完成，我先走一步。夫人，晚点我会派人来拖货。急什么？要不要姐姐亲自给你送过去？消受不起。江主管，咱们回见。那我也走了。江主管，以后有这种好事儿，可千万别忘了我老沙呀。小弟弟，现在有空陪姐姐聊聊了。聊什么？姐姐答应你的引荐，现在就可以兑现。那个人对你相当有兴趣，趁着夜色正好，现在就去见一面。今天太晚了，我也累了，明天吧。这么快就还给姐姐了？不多留2天，里面可还有姐姐很多秘密没看呢。该看的我已经看过了，至于你的秘密，我没兴趣。明天我会准时赴约。既然江主管对那些死物没兴趣，那就是看点更有意思的。俏俏，这么快就给我报好消息了？哪有那么快？兰姐，上次让你帮我查的情报有结果了吗？找到了，你那个小男人，军方的渠道是赤勺军的柴锋。另外，他昨晚还和天剑司的人一起吃饭，一个叫顾青的高级分析师。俏俏，这种男人水很深，要不要换姐姐来试试？哦，兰姐也有兴趣，也好。我本来今天就想带她去见你，结果她拒绝了。哦，我约了她明天。兰姐，我带她去你那个试炼场怎么样？你想试试他的成色？好呀，明天我等你。没错，兰姐，这么有趣的猎物，我们可以好好玩。怎么又来了？是又有货了，还是缺药剂了？2个都有，活性度很高，好货。不过我最近资金周转不开，这局我收，后续得停一停。明白，我已经找了别的渠道，不会给你太大压力。是苏小月那丫头要的？要1个月的量。1个月？为什么要这么多？我手头没有现货，配置需要时间。情况有变，关于适应的情报，它的潜伏特性、传播途径以及热成像扫描甄别法，我都整理好了。这该死的世道，麻烦真是层出不穷。我知道了，药剂会尽快配好，好了通知你。这里面有200万，拟行逮捕食者我估价260万，
剩下的60万回头转你，钱下次再给也行。教授，我想问你一件事。别叫我教授，叫我炼金术师。抱歉，下次一定。说吧，想知道什么？我想知道，当年那场袭击后，你是怎么从一个死人，一步步在黑潮骑士立足的？你问这个干什么？我想给自己找条后路。我醒来后，第一时间启动了老师留的单兵光学迷彩，躲过第1轮搜查。安保主管为了结案，从贫民窟找了个身形差不多的流浪汉扔进火场。法医靠牙康记录和 ID 卡碎片确认了我死亡。我藏在货货运飞船底层，逃到苍蓝星，靠配置基因诱导剂攒下本钱，才有了今天。教授，这个故事很精彩。一个身无分文、社会关系全断的死人，偷渡到陌生星球，在鱼龙混杂的黑市里，靠小作坊生意5年时间，不仅活下来，还攒够了钱，买下这间上千万的实验室。黑市的水有多深，你比我清楚。没有背景，没有靠山，你手里的技术只会招来杀身之祸。按常理来说，你连1个月都活不下去。你是个生物基因学的天才，不是玩弄金融和人际关系的高手。这种故事骗不了我。你爱信不信？教授，你当然可以不告诉我实情，但你别忘了，你还需要我去星海大学帮你试探星海大学和奥森生物如今的情况。要做到这点，我得先活着。你这套骗小孩的广话帮不了我。我要是死了，你的复仇也就到此为止了。哼，你说的对，只靠我自己活不下来。当年帮我伪造身份、提供启动资金、送我来这颗星球的，是另一家财团。哪家？天人财团，奥森生物的死对头。他们找到了我，给了我新身份和资源。既然天人财团肯帮你，你为什么还需要我？帮我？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。这话没错，但朋友之间也是要算账的。奥森生物靠着抢走我的技术拿下了军方订单，让天人财坊损失惨重。他们救我的条件是我所有的研究成果必须无偿共享。虽然是交易，但至少他们给了我活下去的机会，也给了我复仇的资源。那你为什么不直接让他们帮你对付奥森生物？财团之间的战争没那么简单，更别说现在联邦正面临虫族威胁，严禁各大势力之间爆发大规模内战，所以我必须证明我的价值。只要我能拿出更强的技术，或许是第10代药剂，到时候天人财团自然会帮我对付奥森。教授，你真的这么认为吗？什么？你觉得只要你更有价值，他们就会帮你复仇？你有没有想过，我现在面临的处境其实和你一模一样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教授，你的政治觉识太低了，难怪你会把所有希望都寄托在我身上。你觉得我这个处理中心主管的位置很风光吗？在上面那些人眼里，我不过是用来处理脏活的工具罢了。但当他知道了太多秘密，还想离开他们的掌控，你觉得他们会怎么做？你是说，那个基因改造体？是啊，如果我现在递交辞职说我不想干了，恐怕我人还没离开苍蓝星，就会因为操作失误或者别的什么原因意外身亡。我想安全的离开，只有2条路。第一，让我的离开符合财团的利益，比如作为他们安插在星空大学的内线，继续为他们发光发热。第二，就是像你当年一样，找一具身形相仿的尸体，制造一场恰到好处的意外，让江哲这个人彻底死亡，然后隐姓埋名活下去。那该怎么办？你的意思是根本没有出路？这就是我今天来找你的原因。我需要一个成功案例来参考。现在看来思路有了，但你的版本证明了这条路的终点依然在另一个财团的控制之下。下一步该怎么走，还需要重新计划。等等，你不是还有那个身份吗？哪个？平等会，他们的宗旨就是对抗财团暴政。既然你是他们的人，他们难道不会帮你？这不就是现成的后路吗？正因为他们对抗的是昆仑实业，所以处境比你想象的更危险。不到万不得已，我绝不会暴露这个身份。一旦那层底牌被揭穿，我要面对的就不只是昆仑实业的灭口，而是联邦政府、军方以及各大财团的联合清算。教授，我再问你一个问题，当年奥森生物为什么要用炸弹来解决你和你的实验室？因为我拒绝了他们的低价收购。不，
那只是直接原因，根本原因在于你的存在本身就是一种极大的风险。你是第9代基因稳定液的创造者，你的大脑和知识就是这项技术的源头。只要你活着，并且不在他们的控制之下，你就代表着严重的不确定性。对于财团来说，一个无法掌控的高价值人员，就等于一个随时可能引发大麻烦的负资产。处理负资产最简单的方式是什么？教授，慢慢想吧。这个问题的答案你自己悟出来，才真正属于你。天人财团救下自己，只是因为李维这个名字和我脑子里的知识还有利用价值。一旦我失去了利用价值，或者他的复仇行动触犯了天人财团的利益，我的下场会和在奥松生物时一模一样。等我。江哲，不是说了没事别联系我？怎么想被当成骚扰军线处理？柴队，那批异种都已经出手了，星币怎么转给你？又这么快？不过我现在没空收钱，先放你那儿，等这阵子忙完我再去取。柴队，除了星币，或许我还能提供一些其他帮助。你能帮什么？我那些牺牲的战士可不需要你帮忙收尸。我能代表昆仑实业，在这个节骨眼上给赤霄军提供一些协助。哼，代表昆仑实业？江哲，你是不是在冷库里待久了，脑子被冻坏了？昆仑什么时候轮到一个处理中西的主管出来说话了？前天晚上我在14区老街夜市见了天剑司的顾青。顾青？天剑司那个疯子分析师？如果您不信，现在就可以向顾青发消息求证，直接问他，前天晚上请他在路边摊吃合成肉串的人是谁？看来几天没见，你爬得够快的啊！你背后是谁？秦山、孟长林，还是刘宗元？是刘宗元，刘老。行吧，你想干什么？如果是想打听军方的部署，趁早闭嘴。我对军事机密没兴趣，我想参与你们的行动。参与？我知道你们现在的困境，赤霄军火力足够，但缺乏明确的目标。现有的科技手段无法检测到未成熟的适应，你们只能大面积封锁区域，被动等待感染者主动暴露。你们缺的不是武器，是甄辨目标的手段，以及解决问题的全新思路。而我正好有一个推测，或许能帮你们节省大量资源。说来听听，如果只是废话，你知道后果？集体意识。什么意思？你还记不记得上次在营地，你那个被寄生的副官对我说过什么？他说，等你变成我们的同伴，自然就会知道一切。对，我们，这是一个很关键的词，它暗示的不是个体，而是一个集体。柴队，你说噬影会不会拥有类似于虫族的集体意识？所有的感染者看似是独立的个体，实际全都在接受一个主导母体的指令。你有证据吗？没有，这只是基于现有情报的逻辑推演，但在没有更好应对办法的时候，排除一个错误选项同样具备价值。这个思路有点意思，我会找人去验证。如果方向是对的，算你立了一功。你想要多少报酬，直接开价。我要的不是星币，我有我的诉求，等验证结果出来，我们再谈交易不迟。行，但我丑话说在前头，别把命搭进去。这件事情比你想象的要危险和复杂。第一步总算是迈出去了。江主管，顾青那边有进展吗？刘经理，你今天亲自过来，就为问这个？不然呢？这是天剑司近期的动向通报，你看看有没有能用上的信息。刘经理倒是消息灵通，财团有财团的渠道，我今天是来同步信息的。你接触顾青的结果也该同步给我了。上次我应该说了，顾青在向上级走程序需要时间。时间？多长时间？不确定，等上面的态度，我在等发酵。上次你提过已经接触了顾青，接触的具体结果是什么？对方提出的条件有哪些？有无设立明确的阶段性时间节点？没有提条件，时间表也没给，他只说要等。等到什么程度才发酵完毕？是否有量化的判断标准？还是说你只是在等一个不确定的时机？刘经理，
这种事急不来。我知道急不来，但我想确认一件事，你有没有备选方案？备选方案？如果顾青这条线断了，你的补救措施是什么？是通过天剑司内部的其余人员进行2次突破，或者直接绕过顾青，找他更上一级的负责人？江主管，我没有催你的意思，但刘老把任务交给我们，我得知道，万一第一条路走不通，我们还有没有第二条路可走？强行寻找第2条路，风险不可控。绕过顾青进行操作，等同于单方面撕毁初步信任，后续的阻力会成倍增加。承担风险和毫无作为，你觉得刘老更厌恶哪一种执行状态？刘经理，你今天的思路非常清晰。如果不知道底细，我还以为坐在这儿的是另外一个人。人总要学会进步，但你的进步速度未免太快了。是找了什么高人指点，还是你最近吃了什么特别的东西？江主管，你想多了，我只是做好自己的本分。刘经理，下次过来记得提前通知，如果我不在，你白跑一趟不仅浪费时间，还浪费精力。人走了，设备留在这儿，是忘了，还是故意的？看来那3次情报的机会得用掉1次了。帮我查一个人，昆仑实业东海市物流部经理刘成成，查他最近3天的行踪轨迹，重点排查他有没有接触过什么特殊的东西或者人。这小混蛋怎么还没来？谁啊？江哲，我来赴约了。自己进来，门没锁。哟，怎么这次不玩你那套前行的把戏，学会敲门了？姐姐还以为你只会从影子里钻出来呢。于俏夫人不是说让我别总吓人吗？好了，你不是要带我见人吗？见谁？去哪儿？急什么？过来陪姐姐坐会儿。地点、人物，跟姐姐来，到了你就知道了。走啊，你不是很急吗？于俏夫人，我们是合作关系，不是你的下属。在不明确目的地和见谁的情况下，我为什么要跟你走？怎么，合作了这么多次，你还怕姐姐我害你不成？害我，你应该没那个想法，但别的想法就不好说了。我不喜欢意外。你不管是挑逗还是激将，对你这个无趣的家伙都毫无用处，真是无趣。行，算你狠。我要带你去见的是我背后的人，我们都叫她兰姐，地点在第12区。兰姐？对。现在可以走了吗，江大主管？江哲，你就这么胆小，还定时邮件，还3小时后发送。我怕死。怎么，看上眼了？想要？要不要姐姐送你一辆？只是觉得这辆车有点眼熟，送就不必了。怎么，以前见过？我有个同学叫陈子轩，他也有一辆一样的。那就不用怀疑了，这应该就是他那辆。前段时间，昆仑实业的人拿这辆车到我这儿抵了一笔账。知道他为什么卖车吗？不清楚，抵押行当里的规矩，不问来路。你带我来这里，于俏夫人，你不会是在耍我吧？怎么，胆子这么小，不敢进去？店铺内没有任何生命热源，也没有检测到异常的能量波动。整个通道，不是整个空间，都在高速移动重组，有无数巨大的金属模块正在以惊人的速度滑行拼接，将我刚刚走过的路径彻底封死改变。我被关进了一个不断变化的活迷宫里。于俏夫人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欢迎来到兰姐的试炼场，只要你能走到终点，就能见到我们了。
那如果我把这个迷宫直接拆了呢？别冲动哦，这里的结构和整栋楼的承重柱是绑定的，只要你切错一处节点，大家就会一起变成肉泥啦。西西，是不是很刺激？江主管感觉怎么样？是不是很惊喜？是不是很意外？别紧张，姐姐没打算要你的命，只要你能走出来，还有礼物哦。别听他的，小哥哥，我的耐心可是有限的，超过2小时，迷宫里会释放麻痹性神经毒气哦。嘿嘿，到时候你就会变得软绵绵的，像个布娃娃一样，任我们摆布了。你们这是看得起我，还是觉得吃定我了？都有哦，江主管，姐姐可是很期待你接下来的表现。让我看看你的成色吧，可别让我失望。是吗？那你们很快就能见到了。他还会隐身？是啊，他还有一件很厉害的生物装甲，之前他就是靠这手段震慑住了鬼手和黑鲨。没事，我的试炼场可不是简单的迷宫，红外声呐压力感应覆盖全区，只要他敢喘气就会被锁定。隐身在这里只是摆设，就凭隐身和一身硬壳，想破坏我的试炼场还差得远呢。咱们就看好戏吧。第一关，天罗地网，触碰任何一根雷硕，房间的速射机枪就会启动，把它打成肉泥。他不会是怕了，躲在角落里不敢动吧？以我对他的了解，应该不是。警告：第3区域 B7号监控探头失去连接。啊，这什么？他怎么已经跑到第3关？红外系统无读数，粒子捕捉战斗无反馈，动态视觉追踪也无锁定记录。第1关的雷哥阵和第2关的高压电网全都没有任何触发记录，他是怎么过去的？不行，既然这么会躲，那就让他尝尝这个。这些机器搭载了微观粒子捕捉器，空气流速有半点扰动，它们就会无差别攻击。我看他还怎么躲。兰姐，你这套系统该不会出故障了？不可能，我的试炼场没有漏洞。那他去哪儿了？他该不会没去终点，反而朝我们这边来了吧？绝对不可能！我这扇门用的是联邦军工级的记忆金属，别说他那点小把戏，就算是4阶力量型觉醒者用工程锤都砸不开。而且他最不怕的就是切割，任何物理损伤都会在3秒内自我修复。这是他果然没去闯关，反而直接找我们来了。你不是说他最不怕切割吗？呀！你没说他有高能武器啊！这门是被直接溶穿的。这就是试炼场，设计的也太烂了。于俏夫人，你要引荐的人就是这只兔子。现在游戏结束了，告诉我你是谁，或者我亲手把这个头套剥下来看看。呀！不要杀我，我只是个毛茸茸的无辜小兔子。兰姐，别玩了。我好怕，他好凶，俏俏救我！这个女人比于俏更不对劲，真没意思，一点幽默感都没有的男人。别动。现在能把这东西收起来了吗，江哲先生？有点吓人。不介绍一下？兰姐，叶蔚兰，第12区的玩偶魔女，也是这家密室的主人。真可惜，我的杰作3号门就这么报废了。我很好奇你是怎么烧穿它的。这扇门用等离子切割枪也得耗上10分钟，而你只用了5分钟。我扫描过你的身体，没有检测到任何道具的能量波动。难不成你一个人拥有多种基因能力？一个一次性的道具罢了，用完就废了。比起这个，我更好奇你们玩这出到底想干什么？俏俏说你这人很有意思，但摸不透深浅。我想亲自确认一下你的成色，仅此而已。就为了看戏？不然呢？好了，江先生虽然没按游戏规则来，但也算通关了。俏俏，把礼物拿出来吧。3选1，第一样5000万星币，第二样
地下停车场一台磁悬浮跑车的钥匙，经过特殊改装，支持长时间低空飞行。至于第3样，是兰姐亲手做的一个小玩具，我们叫它替罪羊。激活后，它能释放出一个和施访者一样的全公实体投影，关键时刻也许能救你一命。在选礼物之前，我想知道你们到底是谁？我们属于夜莺亭，一个女性互助组织。这个世界终究是男人的天下，我们这些不甘心做花瓶的女人，总要抱团取暖才能活下去，不是吗？当然，也不是什么女人都能进来的。整个夜莺亭，算上我和兰姐，核心成员也只有12人。俏俏的代号是毒蛇，我的代号是玩偶。一个女性组织把我骗到这里，又是测试又是送礼，你们到底想干什么？别告诉我你们想让我当男宠，我对这个没兴趣。不，如果你没通过，那确实会是你的下场。但你通过了，规矩自然不一样。编号是 C 级觉醒者，职位是昆仑事业处理中心主管的职位，与赤霄君柴丰的几次接触记录，甚至还在14区夜市和顾青有过接触。我们评估过你，江哲，昆仑事业推出来的棋子，同时和赤霄君天剑司都有着不清不楚的联系。你是个很有潜力的变数，我们很需要。现在选你的战利品，或者选第4个选项，成为夜莺亭的第1位男性特约执行人。特约执行人听起来像是某种高级打手。这么理解也没错，总有些脏活我们不方便亲自下场。听起来倒是不错。那么作为回报，夜莺亭能给我什么好处？好处？情报不算吗？情报？你给我的那份关于平等会的情报确实有点用，但处理中心主管的身份跟柴丰顾青的接触记录，这些东西我从没打算藏。拿摆在明面上的东西当筹码就想套牢我，你们的诚意未免也太廉价了。这只是开胃菜，真正的力量你成了自己人才有资格碰。连你们是谁我都不知道，就想让我为你们卖命，这笔买卖听起来可不怎么划算啊。照着规矩，就算我点头加入，把你们的秘密全套出来，然后再反悔不认上，你们又能拿我怎么样？江主管，这世上还没人敢占夜莺亭的便宜，背叛者的下场，姐姐怕说出来会吓到你哦。归根见底，还是靠暴力维持忠诚。那你们确定自己的暴力足够压死我？这股气势比当时在黑崖港看到的那2个人强太多了，5阶，至少是5阶的力量。前一秒叶卫林在热感视野里还是个毫无威胁的普通人，这个女人用某种未知的手段屏蔽了自身的能量反应，伪装成了一个普通人。如果不是她主动释放，自己根本无法甄别。热感视觉并非无宁，这个世界隐藏的手段远比自己想象的要多。终于露出真面目了吗？真没劲！你们男人脑子里除了拼命就没点别的东西？不靠力量，难道靠言语？没有暴力做底牌，哪来的谈判资格？资格？从你走进来的那一刻起，你的资格就是我给的。一个由12位女性精英组成的互助组织，你们强调这个世界被男人掌控，意味着夜莺亭的生存空间一直受制于联邦财团的主流秩序。你们的情报网很强，但似乎更偏向于人际关系和黑市秘闻，对军方和天剑司这种暴力机构的渗透有限。否则你们拿出的就不是接触记录，而是更核心的东西了。所以我猜夜莺亭是一个扎根于东海市或者苍蓝星，但影响力尚未辐射到整个联邦的地方性组织。你想说什么？我想说，对于你们而言，我这个同时搭着昆仑事业、赤霄君和天剑司3条线的人的价值，可能比你们想象中要大。杀了我或者逼急了我，对你们没有任何好处。我对加入没兴趣，但对合作倒是很有兴趣，只是现在时机未到。有点意思。既然你暂时不想成为执行人，那就算了。不过你破了我的试炼场，彩头还是要拿的，选一个吧，算是我们夜莺房的见面礼，也是投资。哦，选了车，代步工具而已。出口在哪儿？这就走了，不多坐一会儿。姐姐还有很多事想跟你聊聊呢。不了，我很忙。不让姐姐送你去提车？不用。出口在哪儿？从这儿出去，就是你来的入口。俏俏，他好凶哦！要不是你说他设置了定时邮件，
又没摸清它的实力，不然真想把它拆开看看里面是什么构造。话说，你喜欢这种类型的？男人不就是越凶才越有征服价值吗？引擎和能源核心处于绝对冷机状态，车体装甲没有异常热源。不放点东西，反倒不像是那2个疯女人的作风了。不过只放了一个音频采集器。身份认证通过，欢迎您新的主人，叶隼敬神为您服务。有意思吗？收到通讯接入请求，来源于俏，是否免提？谁让你都不肯陪人家多说话？姐姐不是想多感受一下你的气息吗？我以为你们的诚意不包括这种小把戏。这可不是小把戏，是姐姐对你的关心。这辆叶隼是兰姐的杰作，速度太快，我怕你路上遇到危险。关心还是监视？哎呀，那这么难听做什么？不过东海市现在可真不安全了。说下去。就在你进试炼场的时候，东海市已经开始了全面封锁，岗岗停飞，磁悬浮轨道断电，所有出城通道全部降下装甲闸门，只进不出。还有呢？赤霄军和天剑司正在以街区为单位进行逐步排查，黑市那边也不太平，鬼手和黑鲨的人联手，已经处理掉了7个被噬影替换掉的倒霉蛋。那东西噬影，你到底还知道多少？我知道的，不方便在通讯里说，而且情报是需要代价的，于俏老板。好，算姐姐说错话了。那我们换个话题，你对这辆叶隼还满意吗？它可是能低空飞行的哦。车不错，我收了，但这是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。再让我发现出现不该有的零件，就不是捏碎那么简单了。哦，你觉得我们会怕吗？没关系，等你们吃过亏就知道了。17区第3生物处理中心主管江哲。处理中心这么晚去哪儿了？去12区办了点私事，现在回家。通过扫描门，慢点开。因城内发现高危异种噬影，为保障全体市民生命财产安全，自即刻起，东海市进入1级戒严状态，所有离城通道暂时关闭，请广大市民留于室内，切勿外出。老板，怎么了？新闻上说全城封锁了，好像出了大事。要不要我查查？我或许能找到一些官方通告之外的信息。有件事，你去查一下。您说。陈子轩还有他母亲陈如，去查查这对母子最近的财务状况、人际关系和所有异常活动，把他们近期的账户流水、资产变动、接触人员全挖出来，重点查刘宗元在这件事里的手笔，越详细越好。查陈子轩？好的，我明白了，我会查清楚的。行，那就交给你了。新闻上的事情放心，我会去处理。好的，老板。我还以为你设那个定时邮件是准交代后事，看来没死成啊。顾长官不也没睡吗？那封邮件只是一个保险，看来我运气不错，没用上。全城戒严，排查感染者，这么大的事情，我想你应该睡不着。怎么，江主管也开始操心起东海市存亡的问题了？顾长官可真会开玩笑。几天前在夜市咱们才聊过，昆仑实业愿意协助处理噬影，这事儿你不会忘了吧？哦，那件事啊，我当然记得，只是你一直没动静，我还以为你背后的刘宗元先生改主意了。所以，我之前的推论结果出来了，是不是已经确认了母体的存在？你的推论很有价值，天宫部顺着你的思路找到了突破口，母体确实存在，而且就在东海市。既然如此，我之前的提议是不是该兑现了？交易，江哲，你先看清现状，东海市正面临1级危机，这不是在跟你讨价还价。我提供关键情报，天变司履行承诺。如果这不算交易，顾长官觉得什么才算？逻辑没毛病，不过光动嘴皮子可不行。财团是不是也该拿出点实质性的东西？比如物资，现在全城戒严，超过3000万市民被困在家中，食物、饮水、药品，所有的生活物资消耗都是天文数字，市政储备撑不了多久。
军方的储备要优先供应前线。现在需要一个有实力的企业站出来，填补这个缺口。顾长官，你这是想让昆仑事业大出血啊？这是给你们展现社会责任感的机会。当然，你们可以选择拒绝。只不过等到危机过去，某些财团的声誉恐怕会不太好看。好，物资的事情我会向上面申请，虽然很难，但也不是不能谈。明智的选择。还有事吗？当然有，物资是我们要出的血，但作为交换，我记得那天晚上我们还聊了另一件事。另一件事？什么事？我们聊过吗？顾长官，你这样我可不好向上面交差啊。这个节骨眼上，东海市的领导也不想看着我们两家继续耗下去吧。如果因为顾长官导致合作破裂，物资进不来，这责任……物资换行动，这是底线。唉，江哲，你这个人真是一点幽默感都没有。行吧，我想起来了，平等会是吧？物资到位，我会安排你们会面，到时候怎么谈就是你们自己的事儿了。顾长官想起来就好，我也好向上面交差。不过我很好奇，为什么突然全城戒严？你们的突破性进展具体是什么？你的假说点醒了天宫部那群呆子，他们开始扫描全城异常能量信号。就在几小时前，天宫部捕捉到覆盖全城的微弱同步脉碰，这证实所有感染者具备协同指令。现在封锁整座城市，就是要定位母体的位置，切断它和外界的连接。我听说你想参与针对世影的搜捕行动，有这个打算？为什么？这可不是什么好差事。据我所知，你不是那种会舍生取义的人。每个人都有不得不做的理由，不是吗，顾长官？就像你坐在天剑司就能拿到所有报告，却依然要去最危险的地方寻找真相一样。在这滚滚大势之下，没人能置身事外。你不行，我不行，刘宗元也不行。在这个世道，确实没人能独善其身。既然你已经做好了觉悟，那就来吧。这是你的临时通行证，有了它，东海市90%以上的封锁线对你开放。如遇突发状况，你可以就近征调一支武装巡逻小队，这也方便你向你上面的人证明我们的合作是有诚意的。